听戏、看戏、说戏、学戏，星期戏曲广播会周周有戏，第827期星期戏曲广播会，浣纱流韵女儿情，诸暨越剧团建团60周年演唱专场。朋友们都知道，诸暨是有名的珍珠之乡。是，诸暨越剧团呢是浙江省众多越剧团中一颗璀璨的明珠。它创建于1951年，至今已经整整60年了。对，60年来，它出人出戏，成绩斐然，尤其是那一出《红楼梦》，唱红了大江南北，创下了单个剧目演出1200场的奇迹。真是了不起啊。哎，小雅，可以申报吉尼斯纪录了，赶快去申报，好为我们越剧历史再添一笔。哎，那么除此之外啊，我觉得改革开放以后呢，我们诸暨越剧团不断的来创排新戏，比如说我们有记忆的有这个会稽太守，西施断缆，花烛恨，天道，正义，还有珍珠传奇，这些新编的戏曾经先后7次来到上海演出，为我们上海的越剧舞台可以说是添上了许多新鲜的色彩。特别值得一提的是，他们培养了像钱惠丽、孟克军还有赵海英这三朵梅花奖得主。是的，同时呢还培养了一大批像著名的导演陈伟龙，还有著名的编剧啊，著名的演奏家啊，著名演员，一大批在全国很有影响力的优秀人才。是的，今天呢他们带着一台精彩的折子戏来到上海，来到我们星期戏曲广播会的舞台，精彩中更有精彩，因为我们特别邀请到了从诸暨越剧团走出来的诸暨女儿，如今是我们上海越剧院的副院长钱惠丽小姐担任嘉宾主持，掌声有请钱惠丽。哇，好，谢谢你好，谢谢老师好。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惠丽啊，这个我们话说回来啊，诸暨的女儿在诸暨有多少时间啊？待了多长时间啊？我在诸暨总共待了24年。出生在诸暨啊？出生在诸暨，然后呢，18岁进我们今天大家要看到的诸暨越剧团，在诸暨剧团待了整整6年。听说你还担任过诸暨越剧团的团长？哎呀，了不得！年轻的时候就体现出了这个领导才华，对，真的。现在是上海越剧院副院长，是，不敢真的。钱惠丽啊，作为诸暨人，作为诸暨越剧团的曾经的一员，今天诸暨越剧团在我们星期戏曲广播会舞台上呈现，那么最激动的莫过于钱惠丽喽。是啊，是的，我真的非常的激动。因为我从诸暨走到上海，诸暨越剧团给了我艺术生命。诸暨越剧团呢成立几十年以来，他们创排了很多很多很好的剧目，得到了专家和观众的认可。同时他们也培养了许许多多的越剧人才，我当然为我们诸暨越剧团骄傲。同时今天我站在上海的舞台，和我的母亲一起为上海的观众演出，我当然非常的激动。说的真是太好了，掌声响起啊！是的，是的，经你这么一说，我们更加期待观看诸暨乐团今天带给我们的这场精彩的演出了。哎，惠丽啊，在我的记忆当中啊，越剧早期有一出戏《九斤姑娘》，里向有个啥个铃哦铃哦铃哦铃铃哦铃一郎哎，大家可能也会唱。铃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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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铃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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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这个老铃个。我们先看这出戏好不好？那接下来我推荐给大家的是诸暨越剧团非常优秀的青年演员钟海燕和朱旭平为大家表演的《九斤姑娘》中的对同名。普通哦，普通哦，这次东方一面哦，里面是这我怎样当土啊，土啊。
台就是大高门开，十年好日子，同名江湖难，兄弟一分没得在，差一点丢掉一副苦衷啊啊啊啊！对，哎。战国时期越国的都城西施的故里。对，说到西施的故里，当然要听西施的故事。诸暨越剧团呢有一出非常经典的保留剧目叫西施断缆，说的就是西施和范蠡那刻骨铭心的感人的爱情故事，催人泪下。这出戏两次来上海演出，给我们上海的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哎，现场不少观众肯定是记忆犹新。对，那么今天我们可以欣赏到呢，就是这出戏当中最为让大家泪流雨下的这则戏《诀别》。
那么范蠡呢，由获得浙江省戏曲节表演一等奖的张华丽来扮演。那么西施呢，由获得过全国戏曲大赛金奖和粤女争锋优秀花旦奖的青年演员黄鸿雁来扮演，我们来欣赏。
这个徐派小生的嗓子太好了。哎呀，徐派小生张华丽他嗓子好，黄鸿雁也很好啊。他其实是个王派花旦，但是你听他的声音，这是嗓子都这么好，这是什么原因啊？哎呀，不是我自夸哦。我们诸暨啊，山美水美，人美，嗓子美，人美大家都看到了。
对吧？我有时候嗓子坏了，我就开车回到诸暨去喝那个浣纱江水，喝了以后嗓子就回来了。这卡啊！哇，那我们都要拥到诸暨去喝水。我们可以试试浣纱江水，有道理有道理，就是西施浣纱嘛，这个你跟沙漂出来都跟别的地方不一样，那么样的洁白，那么样的飘渺，有道理哦。嗓子唱出来都那么飘的都。是，其实诸暨豫剧团呢，非常鲜明的一个特色就是以唱功见长。哦，对。他们不但有徐派小生的嗓子特别棒，其他流派的演员的嗓子也都特别棒。刚才那个幕后独唱，你大家听到，他是一个老生演员。大家都没有想到会那么嗲唱出来的声音，他可以做到收放自如。所以呢，我觉得小雅今天，包括今天的观众朋友，他们诸暨豫剧团从几百里路来到这里向上海的观众汇报演出，我认为上海的观众应该说是很有眼福，很有耳福。是的，是的。哎，那么刚钱慧丽是对娘家人特别的偏爱哦，当然是喝娘家的水长大的不一样啊。那么刚才提到了，这位老生演员马上就要登场了，那就是我们诸暨乐团的当家老生张成荫，对不对？那么今天呢，他也获得过我们浙江戏曲节的表演一等奖。今天呢，他带来的是舞女拜寿当中的哭别一折。
我们诸暨越剧团不仅是演员唱功好，西施故里走出的姑娘们个个是扮相超群，出类拔萃，花旦的妩媚，小生的俊俏，在越剧界里是有口皆碑。那么接下来呢，要请大家欣赏的是何慧丽为大家带来的《沙漠王子》选段《算命》。
接下来要为大家带来的也是我们诸暨乐团自己编排的情感戏《周人别妻》。
不是，
为情分内立身替臣受谢去，盖世同光这一刀想也曾杀死，不谈心了朋友女婿也念的官分女
有家不远。青年演员演得真好，唱腔好啊，这个动作好，鬼精神，情真意切啊！再次响起掌声，来鼓励鼓励他们。钱怀立是诸暨人，听说诸暨是山清水秀，风光旖旎。不过我也探没去过，以后来，哎，是不是钱怀立给大家介绍介绍我们诸暨有什么好玩的地方？比方讲，好玩的地方，哎，比方说。最有名的五蟹风景区。哦，五蟹我知道，知道我有个亲友去过拍过照。还有是五道瀑布，对，号称五蟹，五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的五，蟹是那个水泄不通那个蟹。还有呢，西施故里。西施故里，哎呦，这个地方我一定要去啊。嗯。西施故里嘛，肯定侪是美女，侪是西施。
啊，是对吧？那肯定的，但是您去了不一定能看得到真正的西施美女。哦，我看不到。哦，我晓得了，我只要对朱暨南感情不深。对，俗话说得好，情人眼里出西施。所以有规定了，到面的看。赶紧去，我请你过去。哦，你请我过去。首先我要对朱暨有感情，然后到面的一看，谁是美女，谁是西施，对吧？对啊。对啊。看，再把大家介绍介绍。哎，朱暨都有些什么好吃的？好吃的多了。哦。很多很多都是很生态的。嗯。很环保的。说说看。然后我说说看啊。香妃子，而且五代人晓得个。香妃子。香妃子，有名哦。香妃子有来有去了。香妃子正老好吃的，啊，根本哪个好会爱上么子？香妃子还有吃的，还有小菜，很多小菜很好吃的。哦，我回去就喜欢找那些，那些很小很小的小店去吃农家菜。啊，有西施豆腐。哦，西施豆腐。西施豆腐，因为西又嫩。啊，西施豆腐是因为是又白又嫩的吧？又细又嫩。又细又嫩。哦哦，另外还有活杀青菜。活杀个。青菜是活杀的，知道什么意思？说说看。我想叫就是从地上哦，地上想割出来马上就炒了，马上就炒，叫我杀青菜，特别好吃，灵光啊！就算是咸菜，也是环保的，也是有机的。哎呀，几位来讲到了朱暨那么多好玩的，那么好吃的，那么刚好了，一定带我到面的去旅游一趟。是，我想肯定我们所有的剧团的演职人员肯定很欢迎你去。哎。我也欢迎在座的观众多去朱暨玩。哎，鼓掌，鼓掌，鼓掌。哎，问问看，啊，这当我一家头去啊？我带问问那观众嘞。我带您去，您就带我们的观众，我们的听众去。这句我要听啊！你看，一带我去，我就带所有的今朝来了场啊观众们去，那去吧。哦，去个人，去个，灵光灵光啊！好，继续我们的演出。接下来呢，朱暨粤剧团两位青年演员，一位叫英超，一位叫吕秋燕。为大家表演，掌声已经开始响起了，《乌龙院的情钩》。深更半夜，是谁在敲门啊？奴家，奴家，奴家，奴家吗？必定是个女客。哎呀，娘啊，替我开门来。哎呀，好大个只冷风，吹得我汗毛滚。躲起来着啊，小娘子，门一打开，请啊，请啊！小娘子，小娘子，我晓得了。一定是衙门里几个朋友晓得我张文远平常日家喜欢在那女客面前做功夫，所以今朝就这样子磕进喉咙，一进鼻头，这样子奴家啊奴家啊，来寻我个开心。侬，那那那那那。那晓得不啦？这个深更半夜，人和人啥个吓死人个？明朝碰着对吗？不客气啊！这个深更半夜，开始。耶！我在外头寻了半天。你都自家跑进来的哟！
问小娘子，你家住哪里？姓什么名字？生夜到此，不知如何见教。我是的来借茶的。借茶？待月生去取来就是。是来茶，还是你？
叫做鬼上当，让我去看看灵气。Woo!
相当精彩，两位是出神入化啊。那么我们诸暨越剧团建团60年了，60年来可以说是不拘一格的培养人才，培养了算起来有10几代演员，300多位学员，在这一代一代的演员当中，每一代都有佼佼者，每一代都孕育出了明星。对，接下来上场的呢是叫他的名字叫蒋林科。蒋林科呢是诸暨越剧团最年轻一代的演员，目前最年轻的一代，小荷才露尖尖角，虽然年纪轻，但是已经初露锋芒。今天呢，他给大家带来的是《断桥》中许仙的一段表演。金毛毛奔出了金。
嗓子好，而且他们塑造人物的能力也很强。嗯，比方说，接下来我们看到的他们现在的团长娄敏迪，他曾经是老生演员，可是他在《天道正义》中，他演的就是青衣，就是秦香莲的角色。还有呢，刚才看到的那个范蠡的扮演者张华丽，他曾经是一个很好的徐派小生，但是他在《天道正义》中要演包公。嗯，待会儿也会有表演，对不对？这个是完全不同的行当，完全不同的行当，很不容易。好的，那么接下来您刚才介绍了娄敏迪是现任的诸暨粤剧团的团长，他和我知道他戏不但演得好，酒量很好，敲大拇指。那么接下来呢，他和蔡铁平一起给大家表演《杀庙》，我们。Thank you.
Thank you.
定要找到包大人，这样那贞子高兴。Thank you.
么刚才我们欣赏了这个《天道正义》当中的沙庙一折，这个刚才蔡廷芸扮演的这个韩琦义士哦，牺牲了。那么秦香莲目睹了这一切，内心下决心要复仇，要为自己的冤案来伸张。所以呢，包拯呢就接受了秦香莲的这个状告，不为皇权来这个判断这个案子。那么接下来的这一折就叫做断案。那么大家知道越剧它特殊的一种艺术特色，这个大面也就是这样的一个包拯这样的形象，在越剧舞台上是很少呈现的。刚才钱慧丽已经介绍过了，那么张华丽呢在这出戏当中呢就要扮演包拯这个角色。好，下面我们就来欣赏下面这一折断案。Oh, dear.
去往你三八两是more